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脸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盘点10款 Instagram 分析工具的功能详解3。它是你所有社交媒体的控制中心，主要包括出版、消息传递、监控、分析、管理你的社交媒体团队。同时，它支持所有主要的社交媒体平台，包括 Instagram。当然 Sprout Social 有一个强大的 Instagram 分析平台，你可以同时分析企业账户和个人账户，这对于 Instagram 的分析工具来说是很少见的。同时，你也可以在 Instagram 上分析竞争对手的资料。Sprout Social 数据分为3个部分：概述、粉丝数据统计和简介。概述仪表盘可立即让你深入了解你的绩效。除了 Instagram 应用中提供的历史数据，如覆盖面、浏览次数、粉丝数等外，它还会分析你自己的发布习惯。Sprout Social 会告诉你哪种类型的帖子表现最佳，哪些话题标签使用最多，以及它们与最佳表现标签、你回答的 DMS 数量有何不同等。Sprout Social 会保存这些数据，这样你就可以长期评估你的故事表现。尽管 Instagram 本身对故事数据有2周的限制，人口统计仪表板将显示你的粉丝数量统计数据。通过配置文件仪表板，你可以比较和汇总来自多个 Instagram 配置文件的指标。定价 Sprout Social 提供3种计划，标准价格为每月99美元，专业人士每月149美元，每月249美元。价格可能会随着用户数量的增加而上涨。9. Social Bakers 的设计考虑到了社交媒体机构和大型团队的需求，它优化了你的工作流程，允许你将任务分配给团队成员，并深入了解受众和广告。与 Iconosphere 类似， Social Bakers 提供免费的 Instagram 分析选项。免费报告提供以下见解：点赞最多的帖子、热门评论帖子、热门话题、每月发布的帖子、高级过滤器、大多数标记的概要文件。如果你决定全身心投入到 Social Bakers 的社交体验中，你将能够分析你的指标，监控主题标签，并发现有影响力的人。你可以生成跨渠道报告，以使你的 Instagram 效果与其他社交媒体渠道相匹配。另一个方便监控竞争对手的功能是能够从竞争对手的个人资料中创建内容回送，这样你可以密切关注他们的活动。10. Warrior 每当有人在社交上标记你的品牌时，你都会收到通知。但是，如果你经常被标记，那么你很容易忽略自己被提及。现在想象一下，你可以接受所有这些提到的、标记的和未标记的，并且还可以了解提到你的人，他们说什么语言，他们对你的品牌评价是正面的还是负面的，人们谈论它的频率。Warrior 正是这么做的，他收集了你提到的所有内容，并对他们进行分析，以获得有价值的见解。它的主要用法之一是品牌监控，查看谁谈论你的品牌，处理负面评论等等。你可以监控与你的市场定位相关的关键字，以了解有关目标受众的详细信息，也可以监控竞争对手的品牌名称，以确定你在 Instagram 上的行业影响力。一旦开始使用该工具，就可以立即访问历史数据，它使你能够立即了解你的关键字。定价有3个付费计划，初学者每月29美元，专业版每月89美元，企业版每月299美元。此外，你也可以免费测试该工具2周，